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公公两支脚，穿着彼双的头前的去路，一步一步过少年时的梦，还阁剩偌多，等你去慢慢啊找。青春啊，亲像一暝红的花，开伫阮心底，永远拢袂灭。雨若落几暝，风着乱乱吹，心嘛跟咧洗。这是真，也是假，这是无奈，也是凄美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，大家好。今仔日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歌啊，是同学推荐的，迄暝红的花。这是台视啊，台视公司啊，台湾电视公司的连续剧啊，主题曲啊，迄暝红的花啊，演唱的呢是三立电视台啊超级红人榜20关的关注江蕙怡啊，这首歌真好听。哎，作词作曲呢是黄山亮老师。这首歌呢 G 大调啊，E 等于 G 啊，这 E 等于 G 怎么样？就是我们在钢琴上找到 G 的这个音弹下去要唱哆。那它是哆，那它的 Re 在哪里？它的 Re 在隔壁的隔壁，就是要升2个 key， 升一个 key 怎么样？升一个 key 不是升到拉哦，要升到它隔壁的这个黑键，往右边的这个黑键，升一个 key 就在这里，降 A， 再升第2个 key 呢，在 A 啊，所以你如果要升2个 key 就升到这里啊，那这个是 G 大调的这 G 的这个音呢哈。这个 G 这个音弹下去要唱哆，那它的 Re 呢 ？Re 要升2个 key，Mi 呢再升2个 key 啊，Mi 啊这个 Re 在这里6这里，再升一个到6.5，再升一个呢到7啊，所以呢哆 Re Mi 发呢发就在隔壁，是安内拢一直都可没有啊，我们要这个哆 Re Mi 发呢要配合这个全音。哆到 Re 要全音 ，Re 到 Mi 要全音，Mi 到发要半音啊。全音是怎么样？全音就是从你这个音哦往前哦往越来越高或越来越低，越来越高就叫升气，升 key。升一个 key， 对不对啊？升2个 key 啊，越低呢就是降 key。每那个哆到 re 要升2个 key，re 到 mi 要升2个 key。好，你看哆到 re 中间有黑键嘛？啊，黑键算一个 re 算一个啊，所以这样2个 key 啊，要配合这个全音、全音、半音、全音、全音、全音、半音，这样来唱才叫做啊大调音阶哆来咪发嗦拉西哆啊，要符合这个全音、全音半、全音、全音、全音半音的这个条件。那我们这首歌呢，就是 G 大调，你找到 G 的这个音弹下去，对，要唱哆啊，那很棒，这样一听就懂了哈。来这个一个小节呢有4拍，40拍子嘛，速度跟我们心跳差不多72，好来。我们来看这首歌呢，最低的音呢就在起音啊，下歌的这个音嗦啦哆2，咪咪啦嗦咪嗦2，嗦啦哆2，咪咪啦嗦咪嗦。来给大家念一下歌词：公公两支脚，穿着迄双鞋，那一双鞋就是迄双鞋。那这双鞋呢？这双鞋啊，这双鞋哈，公公两支脚儿，穿着迄双鞋。要往上啊，来嗦咪嗦嗦啦嗦2，哆瑞嗦，要低下去，嗦咪嗦嗦啦嗦2。哆瑞嗦嗦，因为低音，所以你的空气呢，你吐气的时候，吐这个字要念这个字的时候，空气要看这嗦，安尼就低得下去啊。
头前前有2个音，头前的起路儿，一步一步过，再一次，头前的起路儿，一步一步过儿，咪哆瑞咪瑞哆瑞哆瑞哆瑞瑞瑞，再一次，咪瑞哆瑞哆瑞瑞瑞。咪瑞半拍，哆瑞半拍啊，这边的习呢，少年习也忙习，哆瑞有半拍，后面的这个瑞有半拍，咪瑞哆瑞哆瑞哆瑞瑞瑞，再一次，咪瑞哆瑞哆瑞瑞瑞二，啦啦嗦咪嗦二。啦啦嗦咪嗦二，来，我们看歌词，少年时也忙。一个剩偌多，还剩下多少？少年时的梦，来，少年时的梦，梦要收尾音，梦就像我们发声练习叫喵，叫猫一样，喵。哎，喵嗷呜啊，要收尾音，对不对？少年时的梦儿，啦啦嗦咪嗦儿。呀呀，哎，我这里加了一个转音啊，嗦啦呀个剩偌多，呀个剩偌多啊，来啦啦啦咪嗦啦嗦儿，停停，啦啦啦咪嗦啦嗦儿，停停，等你。去慢慢啊吹，停停，等你去慢慢啊吹儿，停停。好，来主歌一呢，这样我们就唱完了。接下来呢，进入主歌的第2段了。哆啦啦嗦咪儿，啦嗦嗦咪嗦儿，哆啦啦嗦咪儿。啦嗦嗦咪嗦儿，青春那亲像迄暝红的花，青春呢就倾向就像是啊，青春就像是那一个晚上呢红的花，青青青青青，我有加转音，青春那亲像。像要收尾音，青春那亲像，迄暝有转音，滑音滑下来，迄暝红的花要收尾音，迄暝红的花，再一次，迄暝红的花，迄暝红的花，来，迄暝红的花，啦嗦哆啦哆啦，哎，这个哆短，后面那个拉长，开伫阮心底啊，啦嗦哆啦哆啦儿，啦嗦哆啦哆啦儿，开伫阮心底。后面尾音是 a 要拉出来哈，还有这个韵你要读，先准备一个国语、台语、日语，这个语啊语言的这个语的嘴型跟音哦，语后面再读一个韵，哎，这样这个字才有完整的读完呢。开伫阮心底，阮哦多啦。开伫阮心底，啦啦嗦啦咪嗦儿，啦啦嗦啦咪嗦儿，永远拢袂离。这个凋谢的凋呢，就是连起啊，永远拢袂离。连起哈，永远拢袂离，永远拢袂离啊！n 后面要收尾音来，啦啦嗦啦啦嗦嗦啦哆，啦啦嗦啦啦哆，啦啦嗦嗦啦哆，哎，好半拍，那半拍，好那哆。
吼那吼那吼那，哎，这个我就把它当做转音来处理。吼那哆归咩咩拉哆，哎，要从拉进来，滑进来来。吼那哆归咩拉咪哆啦啦哆儿，风就乱乱吹，咪哆啦啦哆，风就乱乱，尾音要说乱乱吹，乱乱吹。雨那落几暝，风就乱乱吹，是咪哆比瑞比瑞儿停，咪有附点，咪二哆咪瑞咪瑞二停，哎，咪一拍半，然后这个哆马啊，这个马半拍，咪瑞啊就是对的些啊，心嘛对的些跟着转，心也跟吼那如果雨下一整夜呢哈，风就乱乱吹呢，心也跟着啊，这个在那里啊。心嘛对的旋转啊，心也跟着旋转，心嘛对的些啊，就是跟着旋转了哈。它虽然是写对，但是事实上呢，哈，就是跟着啊来。那个雨那落几暝，风就乱乱飞啊，飞上去追走了，心也跟着啊，在那旋着啊，这个一直在旋转呢。雨那落几暝，风就乱乱吹，心嘛对的谁？好，这样唱到这里呢，主歌就唱完了。来，我们来进入副歌。哎，接下来呢，这是真也是假，这是无奈也是凄美。来，再给大家念一次，这是真，这是真的，也是假，还是假的啊？这是无奈也是凄美，这是无奈呢，还是痴迷？拉嗦咪嗦嗦瑞哆停，拉嗦咪。嗦嗦瑞哆儿停，这是真真，要收尾音，对不对？这是真也是假，假假后面有 a 哈，也是假停，拉嗦啦啦儿。咪哆哆瑞瑞儿停，拉嗦啦啦儿，咪哆哆瑞瑞儿停，这是无奈，也是瑞咪啊瑞。这个滑音要带进来，这是无奈，也是凄美哆瑞，这个哆要带进来，这是无奈，也是凄美儿停，嗦咪瑞哆瑞哆啦嗦，咪瑞哆哆瑞哆，来。嗦咪嗦低音的嗦来啊，那个这样，然后要高音的咪瑞，嗦咪瑞哆瑞哆啦嗦，咪瑞哆哆瑞哆儿，日子一天一天过，咱的真心走去对，跑去哪里了啊？日子日子的子有两个音，日子一天一天过，咱的。咱的真心走去对，日子一天一天过，咱的真心走去对，咪哆比瑞比瑞儿停，咪哆比瑞比瑞，哎，有没有觉得这句有很熟？有哈，感到爱过吹，大家心嘛对的说，有没有啊？完全一样，旋律节奏完全一样，什么歌词不一样？心嘛对的说儿停，感
甘要滑音带进来，甘着爱搁吹，甘要闭口，甘着爱搁吹。该问天也是地，那所咪所做多尔停。该问天也是地，咪哆瑞哆咪瑞哆。咪瑞瑞，哎，先跟大家预告一下，虾郎吼哇几句喂，后面是喂一句话，那咪瑞瑞两拍，来咪哆瑞哆咪瑞哆咪瑞瑞二停，虾郎吼哇几句喂，虾郎吼哇几。故儿再一次，下人后挂几故儿停。嗦咪瑞哆瑞哆啦嗦，瑞咪瑞哆哆瑞瑞瑞哆二三停。嗦咪瑞哆瑞哆啦嗦，日子日子的子有两个音，日子一天一天过，咱是两瑞咪瑞哆哆瑞瑞瑞哆，咱的真心走去对二三停，日子一天一天过，咱的真心走去对二三停，嗦啦哆啦瑞二停，迄暝红的花，嗦啦哆啦瑞二停，哎，我有滑音一下。迄暝红红的花儿停，咪嗦啦啦哆瑞哆二三，咪嗦啦啦哆二瑞二哆二三停，滑音带进来，等待乌云飞过二山亭，迄暝红的花亭，等待乌云飞过停。哦，这样子一遍就唱完了。接下来间奏。8小节，然后呢，然后要反复从哪里？从头又来唱啊，然后呢，又唱到呢单台欧魂杯鬼哦，就结束了啊。这首歌要唱2遍啊。那刚才呢，我们已经逐字逐句的给大家介绍了第1遍，来，现在我们带着大家从头到尾啊，把它唱完来。迄暝红的花，原唱是江蕙怡，作词作曲是黄山亮老师。来，我们来从那公公两支脚来，1、2、3、4，公公两支脚，穿着彼双的头前的起路儿。一步一步过，少年时的梦，也搁剩偌多，等你去慢慢啊找。青春啊，亲像因暝红的花，开伫阮心底，永远拢袂离。雨若落几暝，
风着乱乱吹，心目底咧说，这是真也是假？这是无奈，也是凄美。日子一天一天过，咱的真心走去地，敢着爱搁找？该问天也是地。啥人予我一句话？日子一天一天过，咱的真心走去地。停彼绵红的花，停等待乌云飞过。停，这样呢，这首《黑米昂的灰》就给大家教唱完毕，也代唱完毕。原唱是江蕙怡，词曲作者是黄善良老师。这首歌真正真好听，欢迎大家先去 YouTube 频道欣赏一下江蕙怡的演唱，再回来学这首歌哦，就会更觉得很棒了哈。这个欢迎感谢大家长期以来的支持啊！这个粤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啊，这个有大家的支持呢，才能持续不断的制作优良的影片跟大家分享啊。欢迎大家到影片下方这个超级感谢呢，给他点下去给岳云老师抖内就是给我赞助啦欢迎大家赞助，安尼影片唔才会当继续我给大家制作对不来，多谢大家的支持今仔日这首迄暝红的花就给大家介绍到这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